电商这笔账那才结呢。哎，就是你总感觉自己挣钱了，但是你算着算着它就没了。有人说那30年的那个老会计来，他也算不明白，那家有笨点的店铺多，那家还在那嘎一个一个对账呢。我之前是不是就说了啊？你就用网上银行电商通呗，那一个界面就能看清你各个平台各个店铺的账目，那不是一目了然的玩意儿吗？啊，你也不用老来回查你那个老优盾了，你是什么收款付款呢、跨行转账啊，还是你营销平台充值，还是你批量发工资，那不是一户就搞定吗？天天老来回查你那个优盾，你是优盾管理员啊？还是嫌你账户多呢？你自己看看里面的钱，你不尴尬吗？啊，咱说你这些账户里的钱，你统一管理一下不好吗？你是放在企业余类宝里头，你还能有收益，你还能随用随取，那也不是什么麻烦事儿。你自己去打听打听，现在是不是基本上每3个商家就有1个在用吧？咱说那干电商，那不就是降本增效的事儿吗？对不？散会。